刷视频的时候，我经常会看到有人说，流浪猫啊就该自生自灭，不应该投喂，要尊重自然规律，人类不该干涉它们的命运。然后我就想啊，那问题是猫啊、狗啊、鸽子啊、老鼠啊，这些都不是野生动物，都是城市动物，是人类社会的半生性动物，几千年来和人类一直共存，早就成了城市生态的一部分。你现在让它们回归自然，可它们早就不属于自然，它们的家一直是人类社会。历史告诉我们，没有猫的城市尸横遍野。夸张吗？没有。听说中世纪欧洲有一段时间，猫被当成魔鬼的使者，到处捕杀，直到销声匿迹。结果呢，老鼠的数量飙升，黑死病横行，死了几千万人。那后来人们才知道，猫其实是帮忙控制鼠患。他们意识到了这一点之后，再把猫称之为纯洁的动物。人类真的是反复无常啊。有人觉得现代社会有各种高科技手段，老鼠药呀、捕鼠笼啊、超声波驱鼠器，完全可以替代猫。但问题是，一只母老鼠生的后代再生后代，一年下来就能生上千只老鼠，繁殖能力很强，迭代速度又快，所以基因适应的很快。你下老鼠药太凶狠，那居民会遭殃；你下药不够狠，那幸存下来的老鼠后代反而更耐药。无解。比如美国吧，有些地方以前大规模投放老鼠药，结果老鼠是死了不少，但毒素也渗透到了土壤和水源，污染环境不说，当地的生态也遭到核打击般的毁灭。最后他们发现化学手段代价太大，最后还是放弃了。据说在一些大城市，比如纽约地铁、巴黎下水道，流浪猫的数量减少后啊，鼠患变得很严重了，猫少鼠多，反之亦然。后来有些地方不得不重新引进猫，还立法保护。比如我这边有许多区议会、市议会规定，猫咪可以自由迁徙，不被人类干涉，所以我基本上在这里就看不到老鼠。那如果你不去刻意保护的话，那这个城市必定鼠患肆虐。参考广东和福建的某些城市吧，那老鼠是又大又肥。有个特别典型的正面例子，就是所谓的爱猫之城伊斯坦堡或者伊斯坦布尔。熟悉历史的应该听说过君士坦丁堡吧？这就是伊斯坦堡的前身，因为是贸易量特别大的港口城市。据说在拜占庭时代和奥斯曼时代的皇帝和苏丹都下令保护过猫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猫抓老鼠呀，鼠患导致黑死病呀。好吧，黑死病其实是跳蚤导致的，老鼠只是负责扩散病菌。当然了，这些例子可能有夸张的成分啊，但道理很简单，只要有猫在，你的城市就没有鼠患。然后回到话题的一开始，我们真的不该投喂吗？我们真的希望把流浪猫从人类的社会中驱逐出去吗？猫是人类自己带进城市的，如今却又说它们不该存在，这逻辑也不太通啊。当然，并不是说猫是鼠患的一种完美的解决方案，而是说它们跟随着我们几千年来，本身就已经成为了城市生态的一部分，跨越国家和文化。所以下次当你看到一只流浪猫的时候，你可以想一想，你今天能住在一个干净、安全、没有成群结队的老鼠的城市里，可能不仅仅是因为科技发达、城市管理好，还是人类爱干净了，也许还有猫咪的功劳，它们默默守护在我们看不见的角落，对吧？